今天呢，要教这个小奶狗上牵引。狗生第一次见到这个东西，还有点好奇。哎呦，它知道这可能不大舒服，千万不要让它感觉这个东西很难受。它蹬我，我就把绳子收回去了。我要往这边走，我啪，我一拽，它就必须要跟着我往这边走。这是以后的动作啊。开始第一次带，就让它尽量舒服，轻轻的拉它。 已经有点适应啊，有点，现在这个阶段是有点适应，然后加大这个拽它的这个力度。现在我拽它的这个劲儿比刚才已经大多了。它不想跟你走的时候，你就，哎，使点劲儿，好狗，好狗，鼓励一下，鼓励一下，哎，好狗，真漂亮。走，咱照镜子去，臭美。走，带它再去熟悉的地方，让它有一个很愉快的跟随，就是你带着它去它想去的地方，啊。 然后你再带着它去它不想去的地方，所以说得先让它有一个适应的阶段。又照镜子了，你看镜子里那个谁呀？过来看看，谁家小狗长得这么好看呀？对吧？那基本上已经很开心了，脱离它相对比较熟悉的环境，就是这客厅，到它相对不熟悉的环境，就是院子里啊。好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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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狗。 到一个相对它不熟悉的环境，它完全都是陌生的，所以它会跟得更好。但是你要开始就给它拽出来，它会很抗拒，它觉得这脖链子很别扭。如果你先让它适应了，然后再带它出来，来陌生的环境，挑战是要一点一点往上加的。那跟的就已经非常好了，基本上可以做到牵引的随行了，已经。好狗，好狗，好狗，来，好狗，好狗，再鼓励一下，鼓励一下，鼓励一下。 真棒，真棒，真棒！你怎么长这么肥？谁家闺女长这么肥呀？鼓励完了，再溜最后一圈，来就成了这事儿啊！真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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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棒！好，今天的这个测试就到这儿了啊！把这个他认为的。 拿下来，其实这是保护它安全，对吧？虽然是给它带牵引，为了保护它，但是回来之后还是要培养一下感情的啊。这么小的狗，虽然只是带一个牵引，但是也是一种惊吓啊，也是一种惊吓。惊吓完了怎么办呢？惊吓完了，这不就培养一下亲和，是吧？就坐这儿啊。